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柏林。欧洲自由行的最后一站，我们来到了浪漫的法国巴黎，开箱超美景观的 Airbnb， 接着就要好好把握时间，探索这座充满文艺气息的城市，亲自感受一下为什么这么多人向往。如果你也计划来巴黎自由行，那就跟着我们一起观看影片吧。大家早，我们今天要来去巴黎。今天是要坐8点10分的火车，先到日内瓦机场。到日内瓦机场，大概总共只需要7分钟的时间，还算蛮快的。小猪，我们的瑞士火车之旅就这边要结束啦。今天的班机很满，所以就把我们想要随身携带的行李也一起托运了，然后 free of charge。我们是要搭乘今天早上10点半飞往巴黎戴高乐机场的法国航空班机。第一次来日内瓦这边搭飞机，虽然说住的饭店离这里很近，没有搭过，所以都是比较早来，一切都还蛮顺利的。就是除了小猪它会稍微简单被安检一下之外，其他都没有遇到什么状况。你如果要报到的话，也可以就是用 App 线上报到，都还是很方便。预计是搭乘1个小时左右，我们就会到巴黎戴高乐机场。然后拿完行李之后呢，我们就准备是要叫 Uber， 直接到我们住巴黎的 Airbnb， 是全部都住在同一个地方。终于可以不用搬行李移动来移动去。预计会在巴黎这边住4个晚上，体验一下人家说巴黎很美的那种感觉是什么。今天是在 F12的登机门。可以看到 Paris CDG 排队登机。抵达巴黎了，现在外面的天气看起来阴阴的。先来去25号行李转盘拿行李，拿到行李之后就赶快叫一台 Uber。我靠，我们超快就拿到行李了，好像没什么人托运。最速的那一种。对啊，超快。我们顺利找到我们的司机，现在要前往目的地。空间蛮大的，行李放后面。OK， 我们刚刚见完房东，进来我们的 B&B 啦。一进来呢，就是我们的厨房。房东跟我们讲说，你要喝茶也可以，冰箱里面也有咖啡可以自己用。这边有给很多就是泡茶泡咖啡的用具。接下来我们先来看一下这边浴室，很漂亮，一个干湿分离，可以简简单单。然后这边是它的马桶，再来我们往左边走，就是我们的卧室，看起来蛮舒服的。我很喜欢房东的布置，整个房间采光很不错，还有一个窗户可以往外看。窗户往外看呢，你就可以看到埃菲尔铁塔啦。然后那边是衣橱。看完主卧室之后呢，我们来到客厅，超大的空间。有电视，但是我们应该不会看，大部分时间都在外面。有一些简单的艺术品，跟我在 Airbnb 上面看到图片差不多一样。这边还有个餐桌，放了一幅画，真的很漂亮。也有一个很大面的窗户，一样呢，往外看就是我们的埃菲尔铁塔。当初选这间就是因为它有个超棒的 view。我们这次的住宿开箱完毕，就准备要来玩巴黎啦 ，Let's go！收拾完之后，我跟小猪开始了我们巴黎之旅。没错，耶！脸臭臭之旅开始。脸臭臭之旅，我们要装凶装狠。走在我们 B&B 附近的街道，目前天气比较阴天，但凉凉的很舒服。慢慢的散步，欣赏一下巴黎这边的建筑。这整排房子也很漂亮，左右两边都是一样的设计跟配色。
你刚刚说什么？我刚才听了什么东西？说我看到前面有人放一根发棍，啊，发棍在这边很便宜啊。对。然后我想说，不然我就买一根发棍，然后礼拜一就背到礼拜五，然后里面就挖空心，然后里面塞很多钱，其实很值钱，但看起来一点不值钱。超傻眼。在来到法国之前呢，我们在瑞士的时候就有听到一些台湾人在分享，他们在法国的一些经验都是比较不好的。比如说会有人直接伸手进去你的口袋里面想要抢东西，所以我跟小猪今天就有讨论了一些策略，就是说，如果我们在街上遇到一群人的话，我们就主动先闪开来，然后如果有想要就是查什么东西用手机的话，我们先站到旁边去，然后找个安全的地方，一个人看手机，然后另外一个人就来环顾四周一下。就是在这边确实是要比较保护自己啊。我们出来玩最重要的就是希望可以回去是平平安安的安全下庄。在这个地方呢，就是战神广场啦。只是说不知道为什么现在它是都用铁栏杆把它围起来的。之前好像没有围的时候，会有很多人在这边野餐。稍微走经过这边来看一下咯。这一趟跟着小猪旅游团，收获满满。该拍的、有名的都要走过一遍，这样才该吃的也没有错过。对啊，我都订满了，听说这趟巴黎美食也都是排得满满的。我已经排满，我都预定完了。哦耶，太赞了！爬超多文章，真的很猛。这就是 J 人。J 人就是有强迫症。Hello， 各位，现在眼前这一条就是塞纳河，就是在巴黎奥运很多人在里面游泳，然后大肠杆菌超标、上吐下泻的塞纳河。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来塞纳河这边，正常来讲我们就是游客。游客的话，应该来这边都是会可能拍拍照，然后欣赏。但你如果看到这边有一些人，他站在旁边，什么事情都不做，然后还会跟你对到眼的话，他高几率是有一些就是图谋不轨的心情。所以大家真的还是要把你的罩子给放亮一点。我们现在来到一座桥，这座桥非常有名，曾经出现在一部诺兰的电影里面。大家看到这个场景，有想起来是哪一部电影了吗？答案就是《全面启动 Inception》。在这座桥欣赏埃菲尔铁塔也是蛮美的，刚好那边有人在拍婚纱照。这一整条桥蛮好拍照的，我感觉起来晚上打灯应该是更漂亮。刚刚查了一下这座桥的故事，它原本叫做帕西高架桥，然后现在改名叫做比尔哈凯姆桥。上面刚刚有铁路经过的时候，那是巴黎这边的地铁6号线，然后下面就是我们刚才拍照的地方，可以让人行走路过去啊，或者是脚踏车骑过去都可以。就你会发现到这个很漂亮的地方，大家都会用心打扮来这边拍照，留下一些美好的回忆。比尔哈凯姆桥，推。我们现在走经过了一间店，小猪进去排队买 waffle。小猪买完出来了，你买了什么口味的 waffle？ 焦糖口味。我们走经过它的时候就觉得很香。这样子一个多少钱5.3欧，看起来蛮好吃的。好，超罪恶，可是热热的蛮好吃的，台币大概180块。天气冷冷的，吃一点热热的、甜甜的，会蛮开心。现在要来搭乘巴士，所以就是先到手机里面新增一个交通卡，叫做 Navigo， 先买单程的票。单程的票呢是2欧元。OK， 刷卡完毕之后，就算是买好票了。你买完车票成功之后，它就会在你的 Wallet 里面显示这样的页面。我们现在已经成功搭上巴士，预计要搭半小时到拉法叶百货。刚结束完我的巴黎公车初体验，这边的公车车厢内是蛮干净的，好像比地铁会单纯很多，所以大家可以考虑一下，就是如果要在巴黎这边通勤的话，可以选择巴士的方式 ，Google Map 也都会写得蛮清楚的。我们现在来到巴黎这边有名的拉法叶百货，我们可以进去简单的逛一下。拉法叶百货这边有一个非常漂亮的装置艺术，很多人在这边拍照。你看这边超多人在排队，都是要走上去那个玻璃伸展台。
简单逛了一下拉法叶百货，它其实里面很多品牌啦，就是精品啊、保养品、香水那些都有。天花板也是一个很漂亮的装置艺术，在女生的那一种。因为现在我们要来去见小猪以前的同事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来去体验一下这边的地铁。在来巴黎之前呢，我一直是蛮恐惧的，因为听过蛮多一些不好的故事。然后环境可能也很脏乱呐，所以我们就来去体验吧，祝我好运。好刺激哦！现在要来去搭地铁了，往下走。OK， 往下，顺利的通过了，搭乘8号线的地铁，跟着小猪走，紧紧的跟着他。我们现在在歌剧院这边的地铁站，他们的地铁站目前看起来是长这样。OK， 我刚刚结束我的第一趟巴黎地铁处体验，我们只搭了2站而已，其实是还蛮快的。然后确实地铁车厢里面是比较旧一点点，而且还有一些奇怪的涂鸦。台湾捷运真的很棒，大家好好珍惜。像现在小猪正在用手机的时候，我的工作就是负责帮他警戒周围。重新回到地面上了。杜乐丽花园在斜后方那边。现在时间是晚上6点，开始有点黄昏的感觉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去杜乐丽花园找我们的朋友。这边沿路的建筑感觉都是一些很厉害的历史建筑。右边这个也是好漂亮，一个很大的广场，但是我还没有认真查它是什么。现在看那边天空有够美。刚刚小猪的朋友说这边是协和广场，然后远方那边是法国的议会，很酷。现在6点多，在杜乐丽花园里面散步，真的非常的 chill。前面有一个小喷泉，好多人坐在这边椅子上面，还有人特别在这边帮喷泉拍照。我们现在走这条桥，眼前那边是奥赛博物馆，天空很漂亮。感谢法国的朋友带我们来一间很棒的餐厅，喝了一杯 whisky， 感觉超赞。门口有它的菜单，很多东西。喝完酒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在这边看到的就是罗浮宫的外围，它的晚上也是非常的漂亮。我们现在沿着塞纳河慢慢走，沿路都可以看到有人在这边跑步。或许这边也是一个法国人会常常跑步的一个地点。现在交给 Ben 教练，下次来法国跑步啊。我们走着走着就来到巴黎圣母院啦。算是吃饱饭之后闲晃一下，就走到圣母院了。本来想说有机会可以先进去参观一下，就没想到今天礼拜2它是只有营业到晚上7点的，所以大家就是如果要来参观一下的话，建议还是看一下 Google Map 上面的营业时间。晚上也是蛮漂亮的哦。经过了好像是巴黎这边当地的警察局，看到它这边也是蛮酷的。是法国国旗的配色。OK， 我们在巴黎的第一个夜晚也是过得非常的充实。再次感谢小猪的朋友 Villa 带我们去一间好棒的餐厅。那我们在巴黎的第一个晚上就先这样咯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OK， 这集影片就在这边告一个段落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谢谢大家。